嘿，大家好，我是干笔电。今天我们来看全新、今天刚出的《马桶人》第68集，就是这个创作者的 F Boom 制作的。他现在已经有3600万订阅了。Oh my gosh！ 上次我看到是第60集，已经隔了3个月了，忘了差不多。你看他17个小时前出了第68集，而且看起来看这个影片的封面，好像电视人有一个很巨大的升级之类的。所以听光观众说会很精彩，我们就直接开始看吧。一切的起源就是这个在马桶里面出现的人头，然后后来越来越多了。我也不懂为什么那个两个人碰到那个绿色假发的人，然后绿色假发就变骷髅头。然后接下来就他们开始攻占这个世界了嘛？哦，有妖兽。你看一开始其他人都是正常的，但是只有这个马桶人出来之后，后面的全部东西也变马桶人。就看起来他们是有极高的感染力的。妖兽，你看这时候还有人类军队，然后后面就没有人类军队了。Oh my god， 是版权音乐。哦，他们嘴巴会出现更多马桶人。然后不知道说突然马桶跟人类一起开始派对，我以为他们敌对状态。刚还有人在跳舞，那会不会开完派对全部都变马桶了？没有，他没有照到其他人。后面也有人类啊，后面明明就有人在跳舞，而且这个马桶人还有胡子哦，被冲掉了。哦，哦，这是将军第一次出现。我每次都会被那个吓到一下。这边还有人类，我刚刚看到车子边边还有人类的出现。哦，其实好像也蛮不尊重的，在别人雕像上面喷漆这样子。哦，然后我永远记得这个邪教仪式，还蛮恐怖的。看起来原本是一般的教堂，但后来才发现很恐怖。对，他直接把人吃下去了，而且还变红色的眼睛。一开始都是监控人在 carry， 一开始都靠监控人。下面还有人哦，被压死了。那还有长脚的马桶人。一开始的马桶人真好对付。那直接乱丢他就好了，都是这将军。Oh my god， 他为什么还有雷射眼？我都忘记这个将军有这么 OP 这么强了。然后这是监控人的宠物吗？哎，四只脚，宠物变热狗了。他们还差点把将军杀了，但将军太大坨了。他们在埋一个伏笔，不告诉我们将军还活着没？我记得之后后来死掉，对不对？后面会出现一个，对，出现这个很奇怪的马桶，直接碾压的马桶。哦，大规模爆炸 ！Oh my god！ 啊！
马桶人是没有掉落伤害吗？可以直接从超高的地方跳下来？这是不是第一次看到将军啊？这啊不是科学家，那看起来很像科学家，后面出现的科学家。而且我刚刚看，等一下，我是不是看到一只猫猫马桶人？你看，有一只猫马桶人，这我第一次注意到，我看了第三次马桶人了，这是我第一次注意到，原来有猫猫马桶人哦，其实还蛮可爱的。其实是猫猫马桶人，有人第一次注意到吗？聊天室各位，我第一次注意到，我现在才注意到有猫猫马桶人。各位，如果你们喜欢这只猫猫的话，现在就在8:07内帮助直播按下个喜欢吧，然后可以考虑订阅我频道，因为之后马桶人出新的集数，我会来直播看。我第一次注意到，有人说他有注意到，然后很多人跟我一样第一次注意到，我也是，我看第三次像才注意到。OK, let's go. 突然想支持马桶人了，我支持马桶猫。哦，这个发现他们在开会的，差点又把将军杀掉了，很可惜耶，这个暗杀行动。那个将军真的难杀死。Oh my god！ 哦，哇！哦，原来他被踩死了，那个迷彩色的马桶。我们的监控人将军来了吗？泰坦监控人吧 ，Let's go！他们在吃东西看戏，就直接交给泰坦监控人就好了。我们只负责拍手。哦，这是他们两个第一次 PK 吗？哦，这个轰炸的，哇！但是泰坦监控人居然这样还没事，他可能受了一点伤，但看起来是没有事。将军是 G-Man 吗？哦，他们在问话那个马桶人将军的位置吗？结果将军就在外面，不是？他们可能想知道更多将军的讯息。但是将军到底是……哦，他们有把他杀掉一次了吗？哦，这将军冲不掉，太大坨了，冲不掉。哦，刚那个被用到受伤的泰坦监控人在修复中吗？走错了，抱歉。他连手指都有雷射耶，好猛！不然，太简单了吧？哦 ，Oh my god， 好多的头。OK， 这时候出现了音响人了吗？刚刚呢？大多是监控人，然后现在音响人开始播起版权音乐了。戴耳机吗？哦，他们要使用那个版权音乐攻击了。这是什么音乐？为什么马桶人好像不是很喜欢音乐？哦，西装音响人，蒙面马桶人，我都帮每个人取名字。哦，泰坦音响人出现了，他以 4K 画质出现了，哦，又恢复正常的画质了，哦，还坐在敌人的身上，有够嘲讽的，很多哦，这个密集恐惧症就很害怕了。
FBI open up， 我们看到你的浏览记录了，马桶人，你在搜寻马桶小女孩，我们抓到了。马桶小女孩是什么？我还没看到，好像大部分马桶人都是男生欸，不知道为什么，而且都长得蛮像的。哦，我们发现你的浏览记录了，打一巴掌。哦，这是光速马桶人，我还是觉得光速马桶人很 OP。Oh my gosh！你想跑得过吗？光速马桶人吗？这科学家又出现了。哇，科学家真的蛮猛的，发明了寄生兽吗？被寄生了 ，Oh my god！那一开始照那个他们在寄生的，看起来也是被抓到的嘛，所以最后他揍他。OK， 好像变成僵尸一样，蛮恐怖的。OK， 我们的泰坦响人又来了，在播版权音乐。Everybody wants to rule the world。OK， 这边我要是讲话才能够盖过的音乐，就不会被版权泡了吗？哎、欸，他，哦对，等下他也被附身了，我刚刚没有仔细看到。Oh my god， 刚好是，你看仔细看后面那个大楼的部分，有一个人。哦，他不知道什么时候被附身的，他们把泰坦音响人附身了，应该是后面那个大楼上面有一个人偷偷放什么寄生兽在上面吧，我觉得，就让那个泰坦音响人看。也被寄生了，被附身了，跟那个奇怪的严格爸爸一样啊！这边 YouTube 被毁掉了，怪不得我刚刚在卡，怪不得。哦，他妈把这个监控人救回来了吗？踩掉？哎，没有踩掉。哦，他没有把他踩掉的原因是他们要抓掉那个寄生兽，然后发明反寄生的装置。将军还害怕的看一下，看起来对泰坦音响人来说没有这么好反寄生。Oh my gosh！ 起码他们把枪救出来了。OK， 可以救回来一些人。监控人的噩梦来了，然后我的噩梦来了，卡，我已经把它调到 1080p 了，然后只开这个分页而已 ，OK， 应该不会再有问题了 ，Bro， 这个卡这么多次，到时候我感觉事后来剪辑要剪好多。他们现在发明了更大的枪，要来救回这个西装音响人。我这个很恶心欸，他那个马桶人还穿着西装监控人的身体。走好多钱，看来真的很不爽。哦，发射。哦、oh, ，bro， 那将军真的是蛮烦的哦。哦，好惨啊！这边一开始好像没有声音呢。他们这边是不是可能用到了什么版权音乐，所以他们这边把声音后来消失掉？哎、欸，现在有声音出现，所以刚才好像不是我的问题。bro， 等我一下哦。所以音量变好大，等一下，我需要设定一个小东西。一秒钟，两秒钟，
三秒钟。OK OK 好了，设定好了 ，Let's go。他们昨天一开始全都变静音了，不知道他们前面不知道为什么昨天没声音，可能监控人耳朵烧坏掉了，我也不知道。这边电视人第一次出现欸，我觉得在后期马桶人后期电视人真的是最猛的，特别后来那个泰坦电视人。那这一开始是一般的小电视人，他会露出什么表情符号？哦，他们还拿出了马桶吸，那种在小百货公司可以买到的。然后电视人直接用的是5个 M。当你的 Discord 开启了亮光模式，亮到不行。我每次都很期待他秀出什么表情符号。哎，然后这边他又把他没有声音了，一下下。为什么他们都惊呆了？哦，哦，这是第一次。第四泰坦电视人出现了，是这好像是可以瞬间移动的那个泰坦电视人，应该是目前最 OP 的监控人阵营的人，就是泰坦电视人。他直接噪音攻击，加上亮光攻击，直接把马桶自己用掉了。他应该露出你的猫嘴，泰坦电视人，露出你的猫嘴。Let's go, Let's go, 我支持你。我们现在还没有看到之前看到的那个马桶猫，马桶猫感觉也蛮不错的。有那个之前监控人发明的枪，现在都没什么用了。电视人直接用他们的光就可以把那个反击声嘞，就是这么猛。哦。结果他们的这个墨镜被马桶人抢到了。又是5个 M 的电视人。然后他们现在发明出了自己的墨镜。但是好像光再更亮一点。哦欸。光在哦哦这个黑烟哦所以是所有电视人好像都可以瞬间移动欸。他们只要冒出个黑烟，然后就可以直接闪了。怎么回事？哦，泰坦电视人，我们现在最猛的泰坦电视人。啊，管你戴墨镜，就直接给你揍一拳。是谁对他发射火箭？哦。军事狂人马桶人，他怎么升级的？我看一下，他这有飞来一些音响，让他自动升级，不知道从哪里飞来的。Oh my gosh！ 大声到邻居要来检举了。哦，完了完了，被附身的音响人。他传送走吗？哦，生气的表情。我比较喜欢他有猫嘴的时候，不过生气的时候也蛮酷的啦。我看到里面左边刚有个人欸，但是被我的脸挡住了。在房子里面是有人的。OK， 现在泰坦电视人跟被附身的泰坦音响人在对决当中。Oh my gosh！ 我猜等下将军要来了，对不对？哦，哦，飞走了啊！不然，电视人表示 ：“Bro， 你只会逃，你在跑啊！我可以瞬间移动。”
哦，瞬间移动，没有跟上哎，那个飞太快了。他们现在直接把眼睛跟耳朵都直接用钉子钉起来了，然后这看起来像小便斗，哎，不是小便斗，那种蹲式的马桶。哎呦，哇，直接把东西插他脑袋里面，还呜呜一下，他露出呜呜的脸，所以原来他刚刚里面有被吃掉的监控人救出来他们了。泰坦影响人跑到这里来吗？看起来因为战争太多天了，这边都变废墟了。Oh my god， 将军又来了，四个雷射。哦，将军 ，Oh my god， 他没有眼睛怎么看得到的，也是蛮猛的。哦，No， 哦，这个每次看到我都觉得很痛。他直接把那个刀插进荧幕里面，那个真的很痛。瞬间移动走嘛，瞬间移动走。Bra， 哦。我们的将军不喜欢被拍照起来，这边还有个人类，所以那人类到底是什么？也许后面会有对人类有更多的剧情吗？你看，刚最后有个人类捡起镜头之类的。哦，他们拿出马桶机没有用啊，应该会有人来救他们吗？哇哇哇！哎，马桶吸有用。Oh my god， 在这时候来一个电锯的马桶人就没用了。感觉电锯马桶人是一个蛮重要的角色，所以特别给他一集出现。看一下将军又升级更多了。好可怜，他只剩一半的身体了。哦哦哦哦！所以这个人还是有眼睛啊，只是他眼睛不知道带什么。女马桶人来了，女马桶人，女马桶人好猛，直接火烤，隔空火烤马桶人，我不知道怎么办到的。然后还有这个无线荧幕，它可以这样，有点像寄生其他马桶人，然后居然自己还好好的。为什么要装可爱了？还抱我一下，哦哦哦哦，没有，他不是抱我，我每次都搞错，我每次都以为这个女电视人在抱我，结果我后来才知道他是想要把我移动在安全的地方，我每次都误会，我每一次看我都误会，我真的以为他抱我，但他只是想救我一下而已，误会了，你看他救完我就马上离开了。看来这是监控人实验室，不会被发现了吧？好像后面会被发现，我有点忘记了。监控哦，被发现了，就是这边这么快。监控人的研究中心欸，这样可惜，被入侵了。哇，很帅，还有人拿着马桶吸单刀赴会的感觉。Oh my gosh！那个拿着马桶吸的也是很猛哦，小小一只还拿马桶吸，有点自不量力。老实说，哦，这是谁？我那看不太出来。哦哦，这是一开始的监控人，他修好了，我差点忘记是监控人，泰坦监控人。他一开始不是稍微有点受伤吗？然后后来正在维修当中，现在维修好了，看起来。就是那个手指可以射雷射那一位了，赞喽！他终于回来了。这样子，他们两位
这个泰坦监控人跟泰坦电视人，希望可以把这个泰坦影响人救回来。我记得好像可以，好像他们看来还是守住了这个科学研究中心。那这样射也是射的蛮准的，应该是什么自动瞄准吧？他们百发百中哎、欸，完全没有 miss。哦，我直接变骷髅头了。哦哦，没有射中了，因为这个会躲吧。哇哇哇！哦，呜、哦，哦还活着。Bro， 这真的，这个真的有点猛，烧焦了，烧焦了。看起来你还是用老办法把它冲下去最有用。哦，这单刀赴会了，监控人有被救回来，很自不量力的那位还活着，他是有主角的光环吧？哦，他的手断掉了，哦，被这个可能被这个人用断掉了。哎、欸，马桶吸居然真的有用哎、欸！那单刀赴会的又来了。OK， 很多监控人下来，这是医疗兵之类吗？但他在修复其他监控人哎、欸，现在才注意到这个背景，还有女监控人也出现了。哦，更多马桶，小小马桶人。哎、欸。哦、oh, ，Bro， 女版的都很强哎、欸。他刚刚冒了红光，我以为他被寄生了，但他直接是远距离瞄准，咻咻咻，自动瞄准多个目标，然后一次发射。女监控人，哼，马桶吸真的很有用哦。那个双马桶吸的人一直都还活着。等一下，他这个人是突然瞬间移动，他是光速还是怎样？这看起来像瞬间移动过来的。这个马桶人还会瞬间移动吗？还是他速度真的太快了，看起来像瞬间移动一样？我也不知道。他像幽浮一样哎。哦，瞬间，他几乎是光速移动的感觉。UFO 马桶人吗？对，看起来像一个幽浮一样，移动速度很快。然后现在看起来马桶人有监控人有更大的枪，应该是想要来救回那个被寄生的泰坦监太音响人，就是跟我一样坐在马桶上面滑手机，他不准他滑手机。哦哦，谁了？打了一巴掌，好像有点没有必要，你就直接把他冲下去就好了吧。所以他们现在发明出来新科技是可以冻结马桶人吗？看起来这科技又进步了一下。哦，完了，光速马桶人来了。哦，电视人小心！哦哦，还有女电视人很猛，他可以快速360这样定住光速马桶人，然后他把头上帮他插了一个那个冻结的。哦 ，nice。我觉得如果他们可以窃取，Come on， 哎，监控人，你这个是性骚扰好吗？他没有经过你的同意，你不能随便抱别人，这个不行这样子，你知道吗？这个不要怪他离开，是你自己在想要去乱抱别人。这太夸张咯，太夸张咯，不行咯。哦，不要乱爆好不好，不要乱爆。我们好像看到一个反派的诞生，也许这个人之后就会加入马桶人阵营，因为他被拒绝了，有够夸张。反派的诞生，各位。哦，他们现在拿了很大的一把枪，准备来救回泰坦音响人了吗？冻结枪，麻醉枪，很猛哦。
这是三头浴缸人吗？那看起来像一个浴缸哎、欸。哦，哦，这个泰坦监控人是蛮猛的。那他们现在送出什么？哦，哎呦，那不知道什么东西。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哦，完了完了完了，这是什么？哦，他直接用呕吐物把那个枪毁了。这是什么骷髅马桶人吗？好像之前被用快用死掉了，结果还没死掉，变骷髅马桶人，硫酸马桶人。哇，现在应该是真的死掉了。Bro， 那个画面有点可疑。他在拿那个马桶人头做什么？也有，哇哦，赞哦！有电话吗？哦，有警告，坦克被毁掉。哦，就是刚刚坦克被毁掉了，刚那很大的一把枪，他要传送过去了吗？我可以瞬间传送，真好。哦，完了完了，这些监控人。哦，被寄生的影响人又来了，不然快逃啊 ！Oh my gosh！ 噪音攻击，当油甘饼在唱歌的时候，我们来到第19季了。我这真的是战争状态了，很多地图都残破不堪了。哦，哦，冻结枪没有用，我们需要电视人。哦，监控人来了 ，Come on！ 哦，盾牌，哦，哦，哦。Oh my god！ 噪音污染 ，Bro， 将军又来了。我们需要那个泰坦电视人了。电视人还没修好吗？他的资源荧幕被用到坏掉。现在二对一不是很公平。那是单刀赴会人吗 ？Oh no！ 他是主角，他不能。哦，他看来他不是主角，单刀赴会的，现在看起来也挂掉了。Bonk， 但将军看起来没那么好死掉的。Oh my god！ 哦哦，双巴掌，笨蛋三明治。哇，他身上被插了多少刀都还好好的，女电视人。Come on， 女电视人加油！哦，他救回泰坦影响人了吗 ？Oh no， 将军又来了，赶走这个将军吧！啊，救回来了吗？救回来了！哦，哦。我们终于救回来了泰坦音响人了 ，Let's go！ 哦，他一定很愧疚，杀了这么多同胞。哦，他终于醒来了。哦，他很愧疚的感觉，飞走了。我希望他有说谢谢。起码他现在被救回来了。哦，他们跑到电线杆上面。哇，监控人这么惨。哦，好多监控人尸体在这上面哦。我现在看第三次才注意到这些小细节是蛮多的。现在音响人一定超生气的，他被寄生了这么久，他现在一定很不爽。
看得出来他很不爽。不要再被寄生了，拜托。哦，希望他不会因为生气然后失去理智，再次被寄生。哇，他被炸那么多，不会有事吗？完全没事。Bro， 音响人真的是蛮猛的哦。监控人表示：“你都抢走我的工作了 ，bro。”原来我们路边的监视器都是这样出来的，都是监控人的贡献。这个军事马桶人看起来很多大炮，现在泰坦音响人跟泰坦监控人合力起来，应该很难有人打赢他们，起码这些一般的马桶人是很难赢得了他们。哦，他嘴巴塞火箭炮。哦 ，Let's go，Let's go， 哇，大家都回来了，大家都回来了，他们两个在一起就是无敌了，握手吧。哦。哦，兄弟回来了，兄弟之握，兄弟之握 ，bro 跟 bro 的握手，哎 ，OK， 这好像就是我三个月前看到的第60集的部分了。我上次就看到这里 ，bro 这集也是很精彩。这是幽浮马桶人在跟这个将军马桶人对话。然后看起来将军马桶人很生气哦，然后他想要叛变，所以原来幽浮马桶人是想叛变他。我不记得上次看到这科学家马桶人有这么大哎、欸，幽浮马桶人跑走了，哦，他们还活着、欸，哦。完了，我们还被发现了。偷看太久了，按 F 来表达你的敬意 ，Press F to pay respect。他们都是倒着播放的，他们讲话。我上次就看到刚刚那边吧，我记得第60集左右的地方。OK， 冻结枪。那什么戴眼镜的耶稣，我不要这样得罪人好了。但这是什么？我没看过新角色、欸。这是什哦？这是什么？这是新角色哎、欸，而且看起来蛮可爱的。这是女音响人吗？哦 ，Oh bro， 哦、oh!。好像很会跳舞，好帅的感觉。女音响人第一次出现，为什么女版的一切都比男版的强？我们就负责跳舞就好了，不然有2018年的油杆笔电。哦，他们来救回来他们的监控人伙伴，这些都我都没有看过了。哦。哇，他把那个马桶人当篮球玩了。嗯，不要玩食物。哦，哦，完了，马桶人直升机来了。但是我们的电视人也要来了吗？这个黑烟应该是电视人吧？哎、欸，不是，居然是科学家马桶人，他也会可以传送吗？这耳机有用吗？哦 ，Oh my god， 将军也来了，不然他们科技真的点满哎 ，Oh my gosh， 完了完了，
他对马桶人比中指。Oh my gosh！ 很有 guts， 很有魄力的感觉。第二十一季了，看起来是丛林战争。Bro， 他们现在都戴耳机的，所以音响人的用处好像就变小了一点。Bro， 马哦，好痛！哇，那蜘蛛马桶人吗？冻结枪会有用吗？不是，冻结枪不会也没用了吧？刺客，刺客音响人。哦，这跟女刺客音响人好像是同胞之类的。哇哦！完了 ，Oh my God！ 现在有些马桶人都有那些监控人的身体，看起来就很恐怖，看起来就很猛的感觉。哦，被射下来了，怎么回事啊？古人，哎，所以古人那光速音响人，刚刚光速马桶人被我们抓住了嘛，所以现在他们果然又掌握出了光速马桶人的科技，所以我算是猜对了。他直接骑了光速马桶人，怎么笑？笑了就被丢。哇、哦！哎、欸，在车，应该他干嘛下到比中指、啊？哦，哦，不要那台车子被抢走，我觉得那台车很猛、欸、那台马桶车，光速马桶车，这什么轰炸机马桶人吗？结果先被其他人炸掉了。我的战局真的是一下左一下右，都不知道谁目前会比较领先中。哎，胡子马桶人，好大一台车哦！这个很生气的音响人，他们两个合在一起真的是最猛了。Let's go。将军，将军逃走了。将军可能去后面，我猜。被冲下去了。哦，炸弹 ！Oh my god！Oh no！ 是为什么将军逃走了？哎、欸、，Bro， 这监控人这么猛哦，爆炸弹还没事。OK， 还有他们家都没事。后面有人吗？还是怎样？应该是后面有人。Oh no！ 警察马桶人呢、欸？OK， 博士马桶人来了，将军也来了，是他们的基地吗？这边很多马桶人呢、啊。现在是王跟王的对决了，各位，两组最强人。啊！为什么博士马桶人直接逃掉了？剩将军马桶人，他觉得。为什么博士马桶人逃走了 ？Oh my god！ 这样子我们不是很有机会可以赢的吗 ？Let's go！ 终于要把将军打败了吗 ？Oh my god！Oh my god！ 拉不下去，他在里面利用好多次。Oh come on！ 这是感觉最有机会把将军打败的一次。哦，这再不赢就没有道理了，再不赢就没道理了。他们两个人 ，Let's go！ Oh my god， 他把眼睛用瞎了，变骷髅头了吗？将军，将军，哈？所以将军原来是假的。将军原来里面是个机器人吗？他在远端遥控是不是？
然后上面就出现了一堆炸弹。一堆炸弹，还好我们那个监控人有盾牌了，所以应该没事。起码他们也把假的将军打败了，我觉得也是还不错，因为那个假的将军也是蛮强的。只是这也解释为什么刚刚那博士提早离开了。博士是害怕了吗？然后这监控人应该还好吧？你看他在比战，只是他身上着火了。Oh no！ 我觉得监控人好像受伤了，监控人重伤了。第66集，这是最后目前最新的三集了。哦，现在没有那个监控人怎么办？监控人重伤欸。哦，这是全面战争了吧？这是看来无人机。冻结枪还是蛮猛的。哦 ，skibidi skibidi， 这是什么？他平板电脑显示，哦，可能有人要来了吗？啊！哦，肉搏战了！哦哦哦！哇，这个第一人称做的好刺激的感觉。哦，这打不过，这太大了。打得过，我们需要女刺客跟男刺客。不是，哦，还有女监控人，自动瞄准系统，他们要攻占了这里了吗？还有光头马桶人，为什么马桶在互相对决？哦，因为父被寄生了，被女监控女电视人寄生，这是什么？三个女的，是复仇者联盟的那个一个片段吗？这种画面，这是谁啊？哦，被打掉了，好弱哟！尴尬人，尴尬马桶人，然后单刀赴会的看起来还活着哦。哦，他不会害羞啊？兄弟握手 ，bro 跟 bro。Oh my god， 不会 ？Oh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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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哦，瞬间移动，光速马桶人，光速马桶人的车，哎，电视人真棒，可以直接瞬间移动，他帮助他瞬间移动了 ，Come on， 我们要移动了 ，No， 哦，拜啦，我们有瞬间移动电视人。这是电视人的总部吗？应该是。电视人这么可爱干嘛？那个女电视人真的太可爱了。哦，电视人科学家吗？这边是哪里啊？天堂吗？这是目前最新的两集了。哦，这一切都变战争了吧？这不是天堂，这是地狱吧？死了好多监控人。现在马桶人还有机枪了。这是马桶人的大基地吗？哇，还有超大的警察马桶人欸，第一次看到这么大的。哇，这个背景看起来是很大的马桶基地，一堆警察马桶人。哦，熔岩武器是生化武器了吧？这新角色欸。哦，太好，这两个最强来了。你看他右手真的断掉了，这个监控人。希望之后可以哦，修好了，修好了，右手回来了，右手回来了，戴好了，直接装上。
我的生化武器马桶人感觉蛮强的，核辐射马桶人，结果被自己核辐射用死了吗？哼！我这黑烟不会是博士马桶人要来了吧？就是博士马桶人。他期待这一刻很久了。Let's go！ 最强的对决来了，老大跟老大之间的对决。Oh my gosh！ 他也有生化武器，哇！直接把武器打掉了。Oh， let's go！ 哦。哦哦哦！我们的光速马桶的车来了，会有用吗？被打掉了。所以是真正的将军来了吗？真正的将军现在出现了。Oh my gosh， bro！只有马桶人里面也有电视，还好他们有戴墨镜。No， 监控人，他不忍心让监控人死掉。哦，监控人要把自己解决掉了。No， 因为监控人现在在备用电视攻击吧。哦，这怎么回事？所以看起来现在是，哦，萤幕被打掉了。我们的电视人终于要回来了吗？应该是泰坦电视人要回来了。我的将军还是蛮猛的，将军直接先逃了。哦，博士不想逃。泰坦电视人大升级了，那之前萤幕被用掉，现在大升级回来了，趁机解决掉这个博士吧 ，Let's go！ 他把他解决掉了，哦，这一定要杀了彻底了，不然他们都会复活的，这看来杀了蛮彻底的，哦，还好他们都还活着，妖兽，我真的刚刚，对，他下次记得戴墨镜欸，不然那个监控人又有问题了。他们现在三个在一起应该就无敌了吧？为什么有这么多将军？哪个将军还是真的？哦，最强的肯定是泰坦电视人。哎，这个人又出现了耶，这个人一直出现，之前就有出现过了，他这个人在埋梗。然后那科学家还活着吗？怎么变小小的？哦，刺客也来了，有刺客在我就很安心。哦哇，他牺牲了才保进来。他们现在是闯进了马桶人基地吗？完了，这应该会蛮困难的。刚刚科学家在跑里面 ，Skibidi 上面写 Skibidi， 看起来那边真的是马桶人基地之类的。OK， 今天刚推出了最新一集《马桶人》第68集的第一部分。他们终于要闯进马桶人的基地里面了吗？这是从外面看的视角是不是 ？Oh my gosh！ 外面正在激烈对决中，有一大堆将军。哦，哇！
泰坦监控人家头也可以分出来了，跟那个女电视人一样，泰坦电视人啊，讲错了，他连三个萤幕都可以分出来，但没有头还是看得到。哦 ，Let's go， bro， 他那个萤幕真好用，我在哪里可以买到一个？还有各种表情符号，我就喜欢猫嘴那个，我要买一个。哦妈！哦哦，他还有反寄生的系统，吓死我了！刚刚你说电视人被寄生，泰坦电视人被寄生，那就真的没办法了。他们还抓住了将军吗？看起来他们抓住了将军哦。Let's go！ 他还可以传送他的刀到将军的后面呢。Oh, let's go！Oh my gosh！ 泰坦电视人实在太猛了，不要再装可爱了好不好？很可爱耶！哦哦，他说他们进去了，他们进不去吗？所以他到底说什么？哦，各位，这就是。最新的第68集，他们看起来解决掉了将军，起码目前的将军都被解决掉了。欸，现在都结束了，记得帮这直播按一下喜欢吧，然后考虑订阅。如果你想看到之后我在直播，然后看更新一集的马桶人的话，欢迎按下订阅，之后才能够追踪人的。First we look this， 我们先看这一个，所以他叫他先看他荧幕里面的画面。然后 not now， 先不要进去，所以他们还会进去，是不是里面有什么奇怪的东西？所以他们叫他先不要进去这样子。我这个会害我被黄标，这个会害我被黄标，这个会害我被黄标。为什么他要？为什么他要放个脏话在里面？哦、oh, ，所以这个是假的，看起来 fake G， 所以看起来将军还活着了，因为他们这边如果你倒着播放第68集的话，电视人说 fake G， 假的 G man 就是这个将军，所以看起来这个也是假的，好像目前都是假的，所以之后看起来还有的看，让我们拭目以待。